每一个人生一定要做的10件事里面，其中一样我觉得就是要做过树皮。树皮是阿美族的传统100年工艺，但是你现在也可以做哦。来到花莲，你可以把树皮变成扩香，变成手提包，变成家里的灯罩。今天我们来到了花莲的树皮体验村，听说在这里你可以从砍树开始，到剥皮、敲打，把树皮做成你独一无二的纪念品带回家，让美好回忆 check in 你的脑海，跟着烟波 check in 花莲。影片开始前，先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即享烟波专属优惠。你知道吗？蔡英文前总统出访时，曾经特别挑选这款原住民工艺品作为代表台湾的伴手礼哦。原住民的作品首次成为总统出访的伴手礼，他说这是原住民的骄傲。今天我们就要带你走进花莲的树皮体验村，没想到才刚进村，我们就受到了震撼教育。来到树皮体验村体验的话，第一个步骤就是采集，我们是真的要自己手拿锯子，然后砍下你所需要的构树。通常这个闲置土地才会长构树，这闲置土地它就会杂草丛生哦。有跟地主讲，我们要去处理它的构树，他非常欢迎，因为它构树整块都是，它长的速度太快了，这个都是构树哦，你只要不去砍它，它会一直继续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婉玉。我在花莲树皮体验村，每一个人生一定要做的10件事里面，其中一样我觉得就是要做过树皮。从采集构树，然后把它的树皮取下来之后，经过6大工法，把它制成各式各样的生活用品。餐桌上面的桌垫啊，室内的扩香啊，包包啊，都可以是我们的成品。就是它有6大工法，采、刮、扒、锤、泡、晒。采集的部分呢，就是我们会亲自去采集我们所制作需要的构树，然后回来之后经过刮皮、扒皮、捶打的处理之后，就可以制成属于自己的纪念品带回去。构树就是到处都有，因为它是属于一种先驱植物，所以它不需要太多的营养，它只要有一点点土、一点点水、一点点阳光，它就可以长得很好。所以它可能6个月、8个月，它就会长得很茂密。你就会想说，那就长那么快，那就做家具就好啦。不行，因为它质地很轻，所以它轻到没有办法承受重量，所以它变成是被大家认为没有经济价值的杂木。这种大家不要，可是又长得很快的东西，就会是我们最常使用的树种。我们之前有专门做声音疗愈的老师，他有来到我们树皮体验村体验，他就有跟我讲，就是在捶打的过程中，因为你有一个稳定的频率，那我们人的身体是有70%都是水分，其实这些水分会经过这些震动的频率达到放松，所以你有一些身体的不好的能量或者是不健康的，都可以透过这些震动跟这些流动代谢掉，那也可以把好的能量跟好的自然的因子再传递到身体里面。自然是一个非常有魅力的事情，所以我觉得来到花莲一定要安排亲近大自然的一系列活动，对，不只是看自然，还要玩自然。我觉得来花莲的话，就是一定要去溪边，像白豹溪就是我个人自己非常推荐的。如果你是亲子玩比较轻松的话，你就可以在白豹溪比较下游的地方，非常安全的戏水区。那如果你们是年轻人，可以做一点简单的溯溪，那就可以去白豹溪峡谷。你只要往上走大概15分钟，然后就可以看到2个高耸的岩壁，然后蜿蜒的那个溪流，超美。然后沿路都可以捡玉石，你只要拿你的手机，然后开那个手电筒，照那个光，然后它就会发出绿色的光芒，那就是玉石。因为我们家小时候就是非常爱带我去做户外活动，所以我们就是休假都会去溪边玩啊，去爬山啊。
其实就是我从小长大的记忆。主要在制作这些作品的人是我的母亲嘎瓦老师，那她做这个时间其实已经有17年的时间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徐香兰，我的族名叫嘎瓦。从布料到创作这一条路，我已经走了17年。从98年选上驻村艺术家之后，我就朝这个方向走。传统的树皮这一块，我觉得它有它的质感跟美感。那个时候我就开始做一些居家的东西，像抱枕啊、灯饰啊，能够接近生活用品这样。那107年的5月份，他那时候总统府打电话就说，许小姐，你是不是在岩下义市集有一幅延起不灭的画？我说对，我们想要成为你的作品，做成总统能够做外交邦交的一个伴手礼。当下我听到的时候，我也觉得说，好像诈骗集团哦。那个延起不灭的那一幅画，那时候我刺绣的是一棵树。以前老人家要砍树，或者说今天我要进入一个很陌生的地方，他们都会做一个礼佛殿。礼佛殿是说要做一个仪式，酒就跟汉人一样，他是拿香，就是敬畏土地，敬畏这棵树，敬畏所有的万物，这个仪式是很重要的。现在我们如果要采集的过程中，我们必须先告知他。来到这里，我就会直接会用族语讲Tani kami ni ala tu rurang savang jalan tu kami serak atau kakarayang。它叫做延起不灭的渊源，就是它生生不息。这棵树砍下来的话，它能够一直长得很好。所有南岛语系国家都有构树的存在，所以植物学博士啊，钟国芳博士就把所有这些南岛语系国家的构树的 DNA 都萃取出来，发现所有的构树都是来自于台湾，传到南岛语系国家的树皮布文化，它现在可追溯的起源都是来自于台湾，从我们台湾传出去的文化，我觉得在这座岛屿上的我们都应该要认识。就是很多人都会担心，我那个美术很差我手作很烂这个我觉得就是它树皮非常可爱的地方，就是它没有任何的技术门槛，你都能够做出属于你自己的纹路。如果是雕塑或者是素描，它会有一定的说画得像不像，光影面有没有呈现得好，可是树皮没有，就是每一个人他怎么看待树皮的眼光，或者是垂出来是什么样子的，那都有它独特美的样貌。南滨公园现在它变成那个太平洋公园，它其实规划的非常好。整个海边的美景之外，因为那个台风天的关系，它打了非常多漂流木来，所以整个海岸都会有那个快木香，也造成有史以来我从小到大我看过最多漂流木。销毁也不是很难处理，环保局就想出一个策略，就是说让海边的漂流木把它变成艺术品。我也是属于团队的做大型的创作，因为花莲重创了疫情、地震、台风，这个重创的过程中很多阴影跟恐惧这件事情，所以用这个概念，就是来花莲来我这里秀秀的概念，而且它是一个猫头鹰抱抱的姿势，所以大家都可以去被猫头鹰抱抱一下。公园里面又有很完善的儿童游乐设施，所以就是如果带小孩去的话，你又可以看作品，又可以看海，小孩又可以玩游乐设施，我觉得很棒。我很推荐放送局，它就是以一个声音为主题的展览空间。然后它里面有一个我非常喜欢的，就是它有山线跟海线的声音，就是你只要戴起那个耳机，你就是仿佛去到了石梯坪的海边、七星潭的海边，或者是去到纵谷线游玩，就听声音可以玩整个花莲。旁边还有一个树洞，然后可以开启，假设七星潭，那你就会听着七星潭的声音，然后可以对那个树洞大喊说上班好累啊之类的。所以我觉得它那边不仅可以听花莲，又可以产生很多声音的互动。它是属于美仑山，又有一定的高度，然后你可以直接从它的观景台往下一看，就可以看整个北滨、南滨的海景。
然后游客就常常会问我说要去哪里玩。假设我去七星潭，那不就是看看海而已吗？来到花莲，就是除了看花莲的这些自然景观之外，我觉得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，你要跟这个自然景观做互动。就像我们去白豹溪，我们就会摸摸地上的石头，看看它是不是玉石，我们就会踏踏它的水，你的痕迹就会跟这个环境产生很多的连接。那你去到南滨公园，那你就可以捡捡漂流木，闻闻木头香。就是我觉得跟这些自然景观产生更多的互动，会让你对这边有更深刻的回忆。大家应该也很想知道，说来花莲要吃什么好吃的东西，我就非常推荐一个我自己平常非常爱吃的向往，它是卖牛肉面、牛杂汤的。然后我自己很喜欢点麻辣牛杂汤，然后加一碗白饭。然后它的白饭呢，它是用花东的米，粒粒分明，然后米香非常的香，然后一定要再加他们独特的那个蒜片辣椒。我这样一口饭，一口牛杂，然后一口蒜片辣椒，超好吃。他们的牛杂汤口味有很多种哦，你可以清淡的，也可以吃很辣的，用在地的辛香料啊，像那个马告啊、刺葱啊，还有就是柠檬草啊，已经打破过去传统的那种牛肉面，它喝起来的口感是真的很不一样。来到花莲可以去向往吃吃看。山下乘凉，它是一个面海的餐厅，然后它的装置非常漂亮，然后大家就会说啊，这就是一个网美餐厅。但我觉得它是网美餐厅里面食物算超级好吃的，算是泰式料理。我就是必点它的那个虾酱高丽菜，然后还有月亮虾饼，然后还有那个香茅鸡翅。它的那个鸡翅哦，它的味道是连到那个鸡翅的正中心，它都是入味。对，然后你又能够吃了这么好吃的美食。然后看着海景，吹着海风，超优。因为其实盐寮的餐厅大多数海鲜合菜餐厅非常好吃，可是如果你只有2个人，然后你去吃合菜，然后你可能就只能点2、3道菜，又吃不到什么，然后可能2个人又吃不完。就是山下乘凉就完全解决这个问题，2个人的分量，你又可以什么都吃到，又很好吃，风景又优美。我很推荐一间咖啡厅，叫咖啡木，然后它是在花莲北滨海边的旁边，它的老板是一位木工师傅，所以它的室内就是非常多的木工装置，整间店都是老板亲自做的。它的甜点也很厉害，就是全部都是老板娘亲自做的。巧克力布朗尼跟那个蓝莓乳酪我就很喜欢，因为它的乳酪非常浓。你们知道那种乳酪蛋糕有一种是那种松松的海绵体的那种，我就不喜欢，我是喜欢吃很浓的那种。然后它的那个布朗尼也是，而且就是如果你是带长辈的话，长辈一定会很喜欢，因为它的布朗尼里面有放很多的核桃坚果，散步完南滨北滨，然后又可以吃好吃的甜点，然后又可以欣赏美丽的木作。其实花莲的人其实很热情，也很淳朴。曾经就是有一个意大利人，他是厨师哦，他说他来台湾3个月，他跑了所有地方，他觉得花莲最有人情味，人情味重以外又很热情，尤其原住民特别好客。体验这一块是让更多人认识我们原住民的艺术领域。如果透过体验这一块的时候，他们就会知道说，哦，原来它的流程这么复杂，才会变成这个作品。今天带大家认识了树皮制作的流程。如果你们有兴趣来到花莲，一定要来树皮体验村玩艺术。联播 Check in 花莲，吃喝玩乐一把抓。订阅我们，带你认识更多台湾在地好滋味。我们下期影片见啦！因为每次吃饭店早餐的时候啊，它都是那种德国熏肠或者是小热狗薯条鸡块，很少有热狗面包，我看到超兴奋的。龙虾螃蟹味噌汤哦，起先第一碗弄的时候是加了葱，觉得还可以。后来我看我女儿在吃第2碗的时候，她好像加了那个海带芽，发现哇，
超美味的。我吃了5碗。哇塞！欢迎大家来烟波饭店吃早午餐哦，选择很多，而且又吃到花莲很多在地的元素，像剥皮辣椒啊、鬼头刀啊，或者是柴鱼松啊、公正街包子等等的。推荐大家可以来烟波饭店住宿，以及来吃他们的早午餐哦。